欢迎收看刘越国游天下。终于见到蒙古包了。大金沟与其他的景点不同，这里完全就是一个镇子，什么东西都有。我得补充一下，还有一个我还没吃饭，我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刚好发现了有卖肘子的，我买了一个肘子。你看这色彩，你们应该能闻到香味吧？咱就对着蒜苔来它一顿。3下5除2，我就把一个肘子吃了一半。我得抓紧拍摄，要不然的话天黑了。看到吗？大清沟说的就是这条沟，像一个人字形。这个塔就是观望塔，你可以花钱上来，在这上面观看。其实沟里的内容很多，可惜他不让私家车进去，尤其我这车高，只让轿车进去，要不然就坐他的电瓶车，我看能不能想办法。一大片的原始森林，望都望不到边，现在已经在高空400米，仍然看不到它的边际。这个镇子还真不小，它和其他的景区不一样，其他景区里边可没有这么大镇子。也就是说，大清沟这个景区适合在这里度假，因为这里边形成了气候，要什么有什么。据我的经验，80%以上的景区都在下午5点半下班，下班之后大门就打开了，你可以随便进，而且这个时候刚好是摄影师拍摄的时候，这时候光线最好。我打听了一下，这个景区要25公里才能转完，如果今天晚上出不来，我就在里住下。哎呦，这才是美丽的大森林，我带你们转转大森林啊！这样的机会不多，因为我这个车是不能开进来的。老百姓告诉我，说5点半下班，没有人，你开车进去转一圈，要不然就明天早晨7点半、8点钟上班之前，你开进去转一圈，也就20多公里，1个小时。从那个边另一个门就出来了，循环的嘛，要不然就没有机会进这森林里了。虽然有路，但是他不让你进，知道吗？毛主席说的对，我们要依靠群众，发动群众。哎呀，我都舍不得关机呀！看，虽然是6点了，但是它还出太阳了，给了我一个拍摄的机会。在这样的原始森林里边转，机会这确实不多，我也是很少遇到几次。上一次是在哪里？你们还能记得吧？是在青海。你们还记得吗？深山里边有一个庙，庙里没有人，我一下进去了，吓得我赶快开车就跑。
刚才把车上的水给灌满了。告诉你们个好消息，江西的水好，内蒙古的水也好，和江西的水一样的好。刚才我测量了一下，非常的棒。我把车上的水给灌满了。待会儿今天晚上洗个澡，洗澡之后呢，再把衣服洗一下。希望能看到动物。如果看到动物，就得往里去。但往里去呢，这就不安全。并不是说它没有大型动物，它万一要有了呢？突然来了一个呢，或者从哪里冒出来一个呢？咱们就肉包子打狗了吗？如果你想真的去寻找野狍子，还是5、6个人最好。哦，这里鸟很多。老天爷真给面子，只要我想拍，它立马就有阳光，奇了怪了，对我特别的开恩。记住了，这里是蒙古大草原，大清沟。禁止野餐、露宿。哦，看样不光是我，也有其他的人知道这个时候开车进来。看到吗？有一个车，我让他超，让他先走。辽宁的。这漂亮吧？哎呀，金灿灿的阳光洒在绿色的大地上，绿油油的森林透射着金灿灿的阳光。翻过来说好听，调过去说还好听。哦，这才开始进入森林区。感情我刚才都在森林外边，我还扒拉，还给你们说呢。原来这才进入森林。好看的不要的。在这样的路上，咱们散步，你们心情是不是非常的好？是不是感觉很舒服？森林虽然很大，里边仍然有信号塔，也就是说，游客进来以后，你手机是有信号的，你不能说万一遇到事情，对吧？你没法连报警救援都没有，那不行。你装不出来不要紧，你发个定位，救援队就会找到你。管理非常人性化，人家也让你进来，进来以后呢，不让你往里去，就在边上嘛。小清湖漂流南门，咱去小清湖啊，漂流景区停车场。刚才咱都打听过了，向左走，刚好围着森林转一圈。咱往小清湖方向啊。如果有大狗熊跑出来，你们赶快招呼一声，我上车，咱开溜，看看周围有没有动物。不对呀，他能看见我，我看不见他。他们在暗处，我在明处。
如果我2天不发稿，你们就报警，就说这家伙给狗熊抓去了，肯定当压寨老爸了。这什么鸟？还挺大的啊！你能？下傍晚这点时间太金贵了，我不能航拍，航拍浪费时间。明天中午再航拍。现在给你们近距离的拍摄，但不能浪费这点阳光。还有这样。如果你们开的是越野车，你可以走小路进去溜一圈。看，救援车一直在跟随着我，怕我出事儿。咱去小青湖啊，看今天晚上能不能住小青湖。明天呢，再去原始森林，就把这个大青沟给转完了。只要不被人家轰出来。太美了！顺光，这应该是小青湖了。这有个大门。不是刚才那个车吗？这个真是够小的啊！小青湖，小的可怜，这小的不能再小了。啊，你们就将就着看吧啊，小就小点吧，反正人家给你看的不是小，人家是轻。哎，姑娘，你就站在那儿，你就是个景。哎，真好真好。啊，这景多好看！哎，这景多好看。不一定要拍正面，背面也美。就在这小青湖边，今天晚上咱就住这儿了。你们感觉怎么样？就住这里，咱不换地方了。你们看到这是什么东西吗？这是太阳能感应灯。
晚上只要有人靠近我的车，它立马就亮。这是辽宁的赤水沟子，大城市来的。再见。铁岭赤水沟子，大城市，全国仅次于上海的城市。下去游泳吧，不知道有多深，感觉水还可以。有没有水怪？有没有水怪？好像有回答有水怪。你上来呗，咱们认识一下，握个手。看到吗？这游艇，你们可以买票。坐游艇在这湖里转一圈，这也是2个大游艇，好像生意还不错，好几艘呢。终于来到了大草原。你们喜欢草原吗？喜欢蒙古吗？我尽量给你们多拍一点美景。疫情允许的情况下，我就给你们多拍一点。当然，如果遇见疫情不允许，我就早点回去，咱就换下一个话题。爱你的。人都走完了，这地方晚上没有人，我也不敢在这住。旁边有一辆车是江苏的，但是看样子扔在这儿至少有1年了。现在咱们去原始森林那一块，明天重点把原始森林转一转。美吗？在哪拍过？在青海。外星人遗址吗？虽然是同一片森林，但是一半下过雨，一半没下过。好了，这集就播到这里，明天接着播。